再猛的咳嗽，拿2块豆腐这样做住吃，一会就不咳了，效果非常好，省去买药钱。医道换季。随之而来的也就是咳嗽的高发期，身边很多的妈妈都来吐槽，孩子没日没夜的咳，没法睡觉，吃药也没什么效果，实在是糟心呀。作为一个过来人，不得不说，孩子反复感冒啊、咳嗽啊、发烧呀，归根究底就是体质差。妈妈们只有在给孩子调理好体质了，才不会生病啊。传闻这几天南边要下雪了，不过确实可以感受到温度低得不得了。这样的隆冬，家长们必定要注意给宝宝保暖哦。出门必定要全副武装，究竟宝宝的抵抗力太低，动不动就会感冒咳嗽。我家宝宝这几天就待在家没出门，但是也避免不了的感冒了。还好我自己时常备注些食疗单方，所以我家宝宝往常的小感冒、小咳嗽都是自己在家调度了，一般2天就能康复，也很少去医院的。1. 豆腐切片后码入盘中。2. 撒上适量红糖。3. 然后上锅蒸，水开了蒸10分钟即可。之后连豆腐带汤全吃光，您就瞧好玩吧。就这样简略的3步，家长们可以当做辅食给宝宝吃，1天1次，基本上都能自愈的。但是此方只适用于寒咳，家长们在给宝宝用单方前必定要分清楚是什么引起的咳嗽哦，不然只会拔苗助长哦。其他我还整理了0到12岁宝宝常见疾病的护理法子，像宝宝发烧啊、积食啊、拉肚子啊，都是有调度法子的，许多宝妈都用过，都说很有效果的。有需求的宝妈也可以来取经哈。今天我来告诉大家，孩子出现小病症，如何避免打针吃药，轻松的辅助孩子自愈。谢妈妈上周3的时候给我发消息，让我印象特别深。她说她孩子上学没多久后就开始一直咳嗽，这让我很是惊讶，因为孩子上学接触的人群就变了，而现在又是流感盛行的季节，于是让他赶紧把孩子舌苔照片发我看下，还好只是虚惊一场，普通的风寒感冒咳嗽而已，于是我便给了他一个食疗方，昨天他又给我说了，说很管用，孩子已经不咳了。在我从事中医儿这12年来，碰到流感的情况很少，但也还是有这种情况，家长忽视，流感加重后才发现，所以家长们在带娃的时候多留意下孩子的身体情况，多花点时间调理孩子体质。下面我把一个对风寒咳嗽很有效的食疗方分享给大家，家长们在家自己就可以做。凡事都讲究个对症下药，事情都是如此，那病症更应这样了。很多家长对孩子的反反复复的小病症特别无能为力，其实食疗是很管用的。
毕竟我们小时候的时候看病是件很奢侈的事，那时候基本上感冒咳嗽什么的都是自己疗自己了。所以今天我就教下大家这个在家自己就可以给孩子做的方子，调理咳嗽效果特别棒。一手先用刀把大蒜拍扁，蒜皮就自然脱落了。然后再切成小碎末，蒜汁可以更好的出来。3把切好的蒜末放入锅中，加水，4加入冰糖。5整体这样，6最后煮10到20分钟，可以连蒜末一起喝掉哦，味道甜甜的，很不错。这个食疗方式在民间是有助很不错反响的，像枇杷果还是属于中药里面的一种，所以效果相对西药来说不会差，最主要的是还没有副作用。像还有其他食疗方对应的症状，洋葱水、咳嗽、焦米汤、拉肚子、小米山药粥、积食、香菜汤、发烧等等。平常时间多的家长还可以给孩子做下推拿。当然了，食疗方还有很多，上图只是一小部分，我都是把食疗方根据这10多年经验分类成了各种症状体质对应的食疗方。同为家长，深知带孩子的不容易，而我现在的小小成就都是源自于家长们，只愿更多的孩子能健健康康成长。